接下来我们看到台湾女网好手谢淑薇上周取得今年第五个单打冠军，世界排名跳到25名，刷新了1993年王思婷世界排名26名的记录，谢淑薇成为台湾女网一姐。去年谢淑薇的排名还在343名，在短短15个月内迅速窜升，她说自己终于稍微开窍了，请了一个好教练。将网球排成数字25，这是台湾女网选手谢淑薇的最新世界排名，刷新19年前王思婷最高排名26名，改写台湾女网纪录。思婷姐，大家就是在台湾人的心目中就是一个很伟大的偶像，那对于我来说也是一个，她是一个非常的好的姐姐、朋友，然后前辈。今天能超越她，其实我没有预设到说这么快能超越她，那当然是。自己蛮惊奇的，连谢淑薇自己都感到惊奇，因为她去年的世界排名还在343名，短短15个月迅速窜升到25名，在今年就抱回五个单打冠军。今年就是蛮不可思议的，对，因为其实没有给自己预设太多的立场，那没有预设立场，最好的地方就是你打得烂的时候你也不会太失望，那打得好的时候可能可以再更超越自己。从5岁开始就接触网球，谢淑薇在2001年转战职业网坛，在2008年进入世界前100，但是过去3年成绩都在100名外游走，今年似乎终于开窍了。人的开窍期不一定在什么时候，那我很开心说我在去年终于稍微开窍，请了一个这么好的教练，由他来协助我这样子。下一站谢淑薇期待能取得保加利亚小年终赛的参赛资格，倘若顺利参赛，又将是一项台湾新纪录。新唐人亚太电视卢天长、张元廷，台湾台北采访报道。